人啊老哦，都敢那旧车嘞，旧车搁我手里嘛起高桥。当然看透生死，喜剧国宝脱线，如今也走到人生尽头。他曾于2018年误信偏方，把草药当水喝，引发肾衰竭，靠着定期洗肾救命。2020年过年期间，又因感冒并发肺炎住院，无奈最后仍不敌病魔，享受90岁。哎啦，我是太傻啦，真侪人唔捌我，那较老一辈哦，大家拢捌我。脱线本名陈炳南，原本只是电影公司的司机，后来因缘际会去客串，得到出道的机会。南门红红桥，哎，我讲起都足叹气，我对遐开心。啊，我那下一个名都，伊讲安尼空空空空安尼，看钓多少多少。做大就帮人去吃饭了，嗯，啊，我做大遐随便做，对嘛，规家咯，大家嘛有大人做，那长啊大拢做，固定欢迎你控过啊。我做主持啊，一天就10000铺啊，啊，佮逐工哦，早起那汤啊滚滚啊咧，有在你看啊。虽然艺名叫脱线，但他其实对人生很有规划。明明到了含饴弄孙的年纪，他却跑去台东经营牧场，开启第二人生。无奈经验不足，导致亏损连连。哦，这土地足俗的，你台北迄一平啊3万哦，这才200块，那这比买榻榻米较俗啊，一家都要60万了呢。啊，买种买讲啊，买咱那个种雅致才好管理，要种几层层的雅致，活2层啊呢。啊，无得个来清油啊！结果面临养殖价格下跌，一代少将再度转型为机长，但台风又将一切心血没收。面临破产之际，脱线干脆把心一横，将500只鸡给杀了，送到921台中灾区赈灾。对，921开始了后，哇，规个来啊，敢那迄路遐大条，开始就做好发财。我即卖当兵啊呢，啊，互囝去做，我嘛做也做啊，啊，囡仔、查某囝拢伫身躯边，安尼就 OK 啦，安尼 OK 啊。其他你来告诉我，都广告车啦，安尼有精彩无？哦。